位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华信证券投顾大师兄孙武仲。今天是2021年1月22号，星期五，很高兴在这边为大家解盘哦。那我们看到今天投资朋友应该蛮高兴哦，虽然大盘跌了134点，可是八大类股都全面上涨哦，就是一个台积电独憔悴哦，一家烤肉万家香哦。我想前几天前阵子大家都会觉得很闷哦，虽然指数一直创新高，可是大家可能都没怎么赚到钱哦。我跟你讲，大部分股票都是下跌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可以看到一个非常重要，就是台积电形成了一个台积电对联家军跟鸿家军的资金跷跷板啊，标的老是够，就是说我们变成就以电子股集团软，我们变成台积电集团，台积电对联家军跟鸿家军。好，老师跟各位讲说，从之前的百花齐放类股轮动，现在渐渐转成叫做集团股，那形成了两大的对垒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资金跷跷板，所以我们看到之前一旦台积电强，鸿家军跟联家军又相对弱，那今天台积电一落，鸿家军跟联家军开始起来，所以早盘你看台积电开低了，联家军跟鸿家军开始强，鸿海联电就开始攻，那中尾盘之后你会看到鸿准又快速往上急速拉，所以你会看到这个现象轮动非常现象。那这种现象好不好？好，它就成资金就变回手，就形成大盘的动能。我们知道在资金的过程里面，它不能变死水，死水然后吸水也潮去，那资金只要是活水，它有轮动就会形成一个叫做资金的乘数效应。那资金乘数效应产生，资金越来越就感觉越来越多，股价就会随着资金滚动上去。因为你知道股票是用钱堆出来的，股价是用钱堆出来的，没有钱股价就不会动，甚至会下跌。所以我们可以知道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今天非常明显就是早盘台积电开始走弱，好，那联家军开始走强，这很好。不然就像之前老师讲的，一个人的武林，一个人的武林非常闷的。所以前几天打开都中闷呢，老师嘛干嘛闷闷的？谁让我老师去看说，安内唔掉，大家待机人去，这样是不对的。所以今天大盘就下了，回档好不好？好。但是很多老师一定会告诉你啊，今天开始回档了，大盘要做多，其实还没有，不用担心，它是短空，透过台积电的往下修正。那台积电几多 key 熊会贼啊？涨太多了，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这个大盘做适当的修理休息是非常好的，这样的整理让类股轮动转强，那这样子会比较健康。好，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知道这个叫做资金跷跷板，叫猛虎对猴群呢，边后对高滚呢，这个边后对高滚，下边后台积电对一堆高滚呢，所以你会看到今天为什么柜买指数很强，柜买指数一堆猴群呢、啊、中小型股啊，对吧？所以你会看到就是这样啊，这个盘就是这样。好，那所以在这个猛虎对猴群，你该怎么做？猴虎压头，要夹人虎压头，其他股票就落。啊嘞，他虎压虎趴了一个群，搞群就造出来呀，猴群就跑出来。那猴高虎虎一旦哄叫，搞群的线就造了了。还了解不？这个盘就是要来看。就是讲，你要看有盘，老师拢甲你讲解盘、攻盘、解盘、应对盘啊。看老师的节目就是安尼，精彩加了。甲你讲，我甲你讲现象，我甲你讲，现在这只台积电这只面好啊，伊底下咧对一堆高群啊，咱两个对垒资金，哎，好强钱就走去好只，好弱钱就走来高群啊。啊，他把这些钱分泌到这些中各的其他的类股，所以就会建成资金轮动。那再来下礼拜叫封关了、啊。封关有的人爱需要资金，有些人需要资金他就会卖一些股票。那有些人可能我想报长假过年，因为看有些股票拉回升，所以我想这里叫做布局。所以就会透过像赚红包行情，所以这个地方这下个礼拜会非常精彩，资金轮动会越来越明显，这叫长假效应前的资金轮动、啊。那这个会形成台积电跟各非台积电族群的对称跷跷板，资金跷跷板，接着起来，接着落来，接着落来，接着起来，安尼了解无？这资跷跷板来信来信，安尼好，安尼个嘛是有资金轮动，变活水，变活水，不要台积电一个人武林一支强，太阳太耀眼，星月无光啊！老师之前一直跟各位讲，好，那这样情况下，只要不急拉超过500点或急跌超过本，这种安全。你看昨天涨300多点，盘中到400点，大家觉得哎。你看今天用的这很正常，这个盘就是这样震来震去，然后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的情况下呢，我们看到诶昨天是涨了347，诶台积电今天开低走低，今天跌24块。
好、哦，那各类股就开始攻，它盘中震荡200多点，它成交量4010亿，形成一家烤肉万家香。所以我跟你讲，今天虽然落130点，但有边足大部分的人足欢喜，因为股票拢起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情况就是前几天大家足闷呢。老师嘛，台湾闷，跟你讲，这个盘起台底安的唔对，因为其他八大股几乎都黑的，你大部分的股票、人气股、强势股拢落。这样子是不对的，所以你会看到今天，哎、欸，传产股、航运股马上起来。你去看昨天老师的节目、新闻节目，老师就讲到航运股短多，对不对？台积电只要休息，航运股短多起来，但是它不代表它又回到原本的腰股，所以你要知道，老师要看传现在航运股抓准的，老师攻高点，就是刚攻各个天的见高啊。那这个地方一路下来，在这个地方开始要跌升反弹，所以很多股票在这个地方就形成这样的现象。好，那你看台积电啪啪啪落来开低走低，你但是你有感觉无？你有感觉今天盘出卖无？未啊？你感觉规个盘面都红彤彤啊？前几天大盘创新高，你看接着盘面都黑绿油油啊！所以你要了解状况的是加，哎、欸，台积电歇困休息是走更长远的路，好啊，在吧？那台大盘对不对？今天跌没关系啊，老师该用这盘相对安全，爱啊爱轮动。爱轮动，所以你会看到今天的盘很奇怪，就资金就是在台积电、鸿海、联电这三档集团股在那边轮，这成为中间的核心，资金的核心，那扩散到外围，你挖不？啊，伟阳公司台积电的好朋友，台积电的相关族群，那但是我们知道，哎，一般投资人不会去做台积电这些股票，因为它都涨很多，都很高，股价都非常的高啊，所以大家喜欢做鸿海、联电这边的族群，股价相对低啊。是不是会比较好做？那老师嘛，起来酸这边嘛，所以老师有建起通鸿海集团的股票，哎、欸，今天标准就是红准。他用中尾盘开始拉，好，为什么他这样量少？因为他是涨太，他被限制。那下礼拜你就看他准备表演红准，你会看到很强势啊，高档震荡整理。之前老师就讲过，你去看那个非凡的节目。所以你要知道讲跨股票跟股票了解 mega， 第二个 mega， 那昨天老师也进了一个 put， 尾盘买一个 put， 我老师怎样今天摆今给大家等来，好来摆个摆一个进来，为什么接近什么13周啊？股大盘涨了12周，这周12周，下礼拜13周面临转折、啊，所以下礼拜面临13周会作为一个大幅度的震荡，啊，再来它又有一个长假效应，所以长假效应在前一周。周的这一周下礼拜应该会整理，那下礼拜就可以做封关的收红啊。所以你够倒霉，你要知道我们这每个这应对，所以你要知道你期货选择权变样子。那老师知道今天一定开始做震荡整理，台积电昨天那个幅度拉不对，那今天就整理，所以我们不会去空台积电了，所以我们去做了一个 put， 把赚现在赚钱，然后再来等待下个礼拜够倒霉。所以老师跟你讲，这股票这没个这机会做期货选择权，老师都真实的操作，拢无咧做一堆嘢啦。红准，你等着看，下礼拜你等着看。好、哦，啊，我什么时候卖？喂，好、哦，我等完成我的会员啦、啊。好、哦，嗨，一只，好、哦，啊，做了我也甲讲一讲，讲完做了我也甲你讲，这个喷出段还在，喷出段，所以你要会做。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做？你各位投资朋友，你看，化解他现在的人气资金所在。好、哦，你看一下台积电、鸿海、联电集团是不是都这些股票？那航运股就长荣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那今天有环球金有上，环球金涨停板。好、哦，那你看今天有艾普这些股票，都是半导体，有没有零组件？老师讲，股票资金之所在，人气之所在，行情之所在啊。你不是底下欧北建欧北者这边也来了，知道吗？所以要知道这地方怎么做，要利用开盘法，我怎么做？台积电强，我股票爱造。台积电弱，我股票爱走爱买，所以你要知道台积电强时我要买还是要买，台积电弱时我要买啊要买，你要了解这个美感，你要知道美感，知道美感才会操作，所以这个地方你要知道这个操作的好，所以老师跟你讲，短线休息是走更长的路啊，有影无？咱们老师我那个讲无啊，给他休息啊，是不是走更长远的路啦？这个股票百花齐放啊，水哦。行情这块爱了解，所以老师在这个地方你要了解到说操作
main gap 在哪里啊？那在这个地方你觉得很高，你怎么去做期货选择权的？你觉得股票你不会选的啊？你等我一下，对了，02-239-23988，控制二三九二三九八八。啊，最后祝大家顺遂发大财，最后祝大家获利赚大钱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